英雄榜上开一手来，兄弟们。40滴血，这个号今天来到了10个亿，兄弟们，大目标。这把 AK 合出来，能不能来个精致呢？我说实话，没伤毛病嘛，我说就是。不是 M 是玩不起，而是卡德尔更有性价。去！我先对比一下好吧，我真傲了，兄弟们，我去训练场看一看来着啊，1和100血没啥毛病，多甲拉满，来吧各位，一把是 M40把10000多滴血，这个呢？哎，那我洗你的意义在哪呀？我说实话了，升的呢，7枪。啊，头盔对头盔不一样，但是如果遇到黑鹰甲，我说句实话，我穿甲就牛逼了。我黑鹰甲遇到他就非常养马，非常牛逼的，看我的穿甲1000多滴血，36啊！你看那个卡达尔，哎，我现在就用卡达尔了，结果是绕了一下，兄弟们，我打的不自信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。我得爆6好低，我等一下，红卡的一个等一下呀，那。完了，全是6的。哇，不是你睡眠我，就是我睡秒你。我去，操！